让我们先看眼比分，莎莎竟然是以1-3落后，被逼到绝境的她还能再次力挽狂澜吗？这是2019年国际乒联的韩国公开赛，两位天才选手在1/4决赛中相遇，他们分别是来自中国的孙颖莎和来自日本的石川佳纯。当时的孙颖莎年仅18岁，而26岁的石川已经贵为日本乒坛一姐。这两位球员要颜值有颜值，要实力有实力，这场对决可谓是万众期待。第一局比赛，孙颖莎给人的感觉非常慢热，而石川佳纯则是攻击力十足，目光中透露着杀气。石川属于快攻型打法，力量并不大，但这反手的衔接速度很快。莎莎的打法则更为先进，尤其是进攻的能力非常强悍。莎莎既能弹击，也能爆冲，杀招要比石川强很多。但他有一个缺点，那就是缺乏足够的稳定性。第一局比赛，两人便打到了持平。其实仔细看的话，石川的打法跟刘诗雯非常相像，充满了灵气。石川在局末的表现更稳定，以12-10先下一城。第二局，石川的状态依然火热，以6-2强势领先。之后，莎莎连打两个直线球稳定了局面，但无奈节奏一直被石川掌控。最后又以8-11输掉了第二局。第三局，莎莎明显是放开了手脚，开始了搏杀战术。莎莎把力量优势体现了出来，石川也在压迫下不断失误。最后莎莎以11-8追回了一局。第四局比赛，莎莎明显是想攻击石川的正手位，虽然有所斩获，但失误也不少。双方打得很僵持，一直战至了9-9。但是在关键球的处理上，显然石川更加稳健，连取2分，以11-9拿下。从前几局的表现来看，石川显然对胜利更加渴望。第五局，已经1-3落后的莎莎决定放手一搏，开局极其强势，把正手优势发挥得淋漓尽致，让石川无可奈何。莎莎很快便取得了8-2的领先，接着一鼓作气，以11-3完成了速胜。第六局开始，双方在前半段打得很焦灼。莎莎在局中开始主动出击，打出了很多质量球。在高压之下，石川的失误开始增多，比分很快就被拉开。最后莎莎以11-6再扳一局。决胜局开始，石川在开局打得更加主动，防守也做得非常出色，打出了4-1的开局。莎莎随后增加了线路上的变化，竟然连得了6分。关键时刻，石川顶住了压力，逐渐缩小了分差。局末，莎莎一记正手穿越以9-6领先，但石川并没有自乱阵脚，稳扎稳打，从防守做起。莎莎还是有些急于求成了，回球不是下网就是出界。又被石川连得3分拿到了赛点，此时的赛场气氛已经到了最高潮。莎莎似乎天生是为大场面而生，关键时刻毫不手软，以及反手拧拉将比分扳平。接着虽然又失误送了1分，
可是又爆冲直线再次将比分扳平。随后更是一鼓作气再拿两分。连胜三局完成了大逆转。可以说这场比赛双方都打出了特点，石川也确实已经是尽力了，只不过力量欠缺，正反手缺乏杀招，完全输在了硬实力上。而莎莎则是攻击力十足，打法也更加先进，尤其是关键时刻的心理素质更是让人赞叹不已。如果能控制住失误率就更好了，相信莎莎的上限一定会很高。现在的她还没有达到巅峰，希望她可以戒骄戒躁，虚心学习，能早日从小魔王变成大魔王。